我是以红睡眠牙医师。我来问一下大家，你会打鼾吗？可能你自己不知道，因为你睡得很沉，对不对？然后如果家里有人打鼾，你的孩子有没有打鼾？你的枕边人有没有打鼾？你有没有睡了好像7、8个小时时候，早上起来还是觉得很累的，早上起来会头痛的，不对劲的，好像没有睡到，然后或者是整个晚上都在睡醒醒有做梦的那种，有没有？如果有的话，就欢迎你。这是我们第一次办的了解睡眠打鼾的线下活动，因为我们通常都是在线上讲了34期，讲了1年多了，对不对？也讲了1年多了，所以呢，我们就欢迎你来参加这个线下的活动。这线下活动其实是免费的，了解睡眠打鼾的线下健康讲座，6月21号星期日早上10点半到12点，中午12点 ，OK。然后我们的线下健康讲座，我们就可以再来一次的了解睡眠呼吸中止症，深入的分析儿童打鼾和发育的问题，然后止鼾牙套和治疗方案，我们可以分享一些我们这几年来所做的一些案例，跟大家分享这些人是从什么情况下来到我们诊所，然后治疗之后有什么改善。也欢迎大家，如果你有问题的话，你可以来现场的问我们。然后呢，为了感谢和报答大家这些日子以来的支持，我们也请了一些商家报效我们一些礼物 ，OK。所以参与活动呢，我们就有机会领取呢睡眠牙套的礼券。OK， 还有一些精美礼物，价值不菲哦。我们有1000块的礼券 ，OK， 就是说你如果是出席，然后你可能是适合做治疗的话，你有机会领取一个1000块的礼券，有一些是1000块的，有些是500块的，看你可以领取到哪一个礼券，然后你可以用这个礼券扣在你的那个睡眠打鼾治疗的那个治疗费上面。就是希望大家可以报名，如果你家里有人打鼾的，或者是你自己是打鼾的，听听也无妨，因为这个是免费的。谢谢大家 ，OK， 拜拜。